吓到哦。怎么会这样子？好像会有什么恐龙出现。唔係，你为什么离我那么远？個問題 P 怎麼解先落 P 嘛？主持人问的问题很没有深度。茶一起糖豆跟某水准。你对底下的困难种，你就是很有自信。那我們來看一下小戴自信的光芒。正確嘅答案係。我真的是先道歉呢。可把那抄起来，还不会查哦。你的意思是說，這個是你自己做的泡菜？然后你很累啊。我們尊重誰懂用心，你們特別練了切蒜頭。嘿咯，需要這麼多嗎？對，其實不用了，就是大概從頭剪豆芽剪到尾。很少看到嘞。重點是油恩應該按到挑哪麼嘞。他摸的呀，給一點面子啦，給點面子啦。还恋爱辛苦一个还多是怎麼戀愛的？唔愛佢掉，然後就掉到你啊，钩子有勾到他後面。就結束幾凍煙的啦。你是用呢？你是點樣係啊？幾天500天咧？大家上陣，雷了你。好。唔但唱好料理，馬好客家話，耶！哦，好客家話真勁懂創業哦。不說啊，好客家話，因為係我好料理，就是在你節目當中，怎麼按你看你嘛？因為有發現到嘛，廿幾來到嘅，基本上青頭就係你客人身上嘅。係啊，你看一家之做一樣嘛，二股啦，嘟好根本嘅。我咱處理鴉片哦，就有2位客家先生，佢哋非常嘅後生哦，後生之外哦，對客家嘅文化傳承咪非常有信心。我用過，你亞做呢是係特別邀請到菜地嘅村長，哎呦，村長，帶定貴村嘅希望來到啲特別來表演嘅素養。貴村嘅希望啦，我以為係貴村經驗，會嚇死哦。網首選分享到今日嘅評審欣賞，提前呢來分享到呢客家田姐兒玉涵師傅，太搞好。哦，懂強哦。真的。好，找個來分享到係客家田男兒戴範成戴範金大家好。歡迎。今日好呢，就來分享到風趣嘅參賽者咯，來自新竹九年嘅吳昌華以及陳春元。歡迎，大家好，順光哦。大家好。好，三下來看一下白camp倆嘴係來自高雄美濃嘅溫麗儀廖慈婷。歡迎上頭，哎呦，請進去，嘿，動熟死了，有夠熟了哈，我啦，只是沒在一起而已啦。退追，你這一次哦，快些。哎，村長，按姿勢哦，這邊都叫原來係帶翻嚟唱睇㗎。一當夠嘛，小幾係好冇？唱上輩啊瓜子牛。暗瓜，你客家人都暗瓜誒？暗瓜唱。係因為農業會還有時間做暗瓜。要慳嘅時間就加咁嚟做啊。係有限呢。因為我附近間要啊，去到廚房嗰陣做咁咪推船師傅。哦，講緊多上一陣咧剝絲啦，哦。東河選東熱梅，熱梅啊平常時啊，你咪都一個村地都愛做嘛個，叫人家共餐啊，有本事睇顏色愛嘛。要想下。村長啊去煮菜。做菜啊，落腳去哦。我係村落嘅要啊，老人家好多係落啲泥沙區啊，嗬。做個圖咧，老人家講下啲盤窮菜，就加前菜咁嘅。窮菜按樣，其實都不卡啲都唔好按古時啊。抄。我想今日係帶定貴村嘅希望，就有特別嘅餅薯洋蔥嘛。係大啲貴菜，冇流佢喎，冇流佢啊！師傅真係有聽懂哈。基本上當上，對啊。他老該村地擺都來強幹呢。真的。因為他全年無休，365天都在走蛇。今天特別來到呢個特別嘅，喺乜嘅村呢？新豐村。新豐村啊。九林鄉嘅新豐村。古時候呢，師傅啊，喺講上海過去新一個時代，然後窮人會站出來哦。照顧了哈。情勒的部分。好啦，唔但唱風吹鴉片有帶後舌來，藍水信上面就帶後舌來哦。噔噔，這個是高雄來的木瓜板，嘿，冇唔錯。自家做嘅。係啊，自家做。因為頭擺啊，安尼木瓜種嗰度嘛，結果咯就係
買唔出去啊！條擺成都冇安好啦。誒，嗰所以人就只講哦來想辦法料理，就流傳到今安尼。哎，凍甜咩？然後就怎麼那麼好吃？還有做啲混醬，混嘛個叫？有醬，誒，挑油酸條，叫做做蝦咩？係鹹雞。哦，哎，不知道你這麼會做哎。冇啦，謝謝啦。唔係，因為佢本身嘅套路係到有時間地位教黑 boy，他是新傳老師。冇錯，教聲音咧，教聲衝衝跳跳，衝衝跳跳，講下。預備起。跳到跳，很好 Q。哎，你唔係會嚇？哎，你不要亂 Q 我啊！跳哪跳？拍錯。哇，那慈婷本訓聽說跟我們都是同個大家庭的。都係講下廣播電台嘅主持人。哇，你看這小心嘅啲梁山哦，緊緊動厲害，因為哦動為講字嘛。我剛剛有私底下聽過，他們兩個都是廚藝天后。你有聽過一句話這樣說的嗎？大概薑是老的，好吃。哦，對啊。還有多少容易啊？對啊，他們吃過的鹽絕對比他們吃過的米飯還多的。不一定，他們也蠻重口味的。好啦，因為兩位哦，村長哦一定懂外講，啊，主持人沒懂外講，信上沒懂外講。不過最主要還要問你可不可以煮啦？對，但是今天的遊戲，哎呦，老講話又相關哦。哇，那我就要害怕。你的就是我秀一下。先來進行你嘅 PK 賽咯。詳情邊看啊！這一關會用神奇嘅方式來考驗兩廚料理嘅基本功有幾層，還有對食材嘅認識有幾多。當然，夫家人之間嘅團結合作咪係當重要嘅哦。大家準備好嗎？一家之主準備來 PK 咯！到底今日你要比嘅係乜雞呢？好，你啊遊戲吼就是你最好搞嘅，看你樣板講。哎，我已經係 pro 級嘅。等下天時蛋糕會有隻題目吼，兩組會連電來搞，然後總定嚴多嘅題目蛋糕嘅試，然後一個人負責猜，另外人三要讓主持人跳下來彈，3分鐘嘅地位都看哪一組哦，答嘅題目較多，還是讓得到1分。冇問題。好啦，剪刀。有生氣了吼。鎮定劑。哦，剪刀石頭布。你們先。冇人用贏啦。贏啊！好啦，主持人應該起到公手的。先啦。老師跟主持人的組合，對不對？對。冇問題哦。冇問題。請就位。問冇問題啦，因為佢問癢啊哈。個綽號都問癢。對，他的綽號就叫溫溫，哎，問癢，問癢哦，溫溫哦哈。3分鐘，計時搶開始。兩隻是一種菜，唔係長色嘅、短嘅、頭前醬醬，啊，你幫냠냠，你幫냠냠。有秋葵，冇錯。下一題。兩隻是有一種蟲誒，兩隻是一種蟲誒，啊，你幫去採一個東西，啊，個東西食起來做得泡茶，啊，甜甜嘅。有咩泡茶？蜜蜂。啊，蜂蜜。冇錯。下一題。好。三隻是兩個是硬啲，有一次 pass 的機會哦。好，三隻是啊，硬嘅行肉嘅時間會行乜嘅？做得食嘅。青椒。豬肉。行肉哪有不能吃的？豬肉底部有一個蟲一條嘅。豬肉裡面有一條。那麼長。第一隻是火雞多邊。水。好，啊，第二隻是現在嘅好。酒。白乜嘅？鹽。好，然後呢？我還好。啊，地上是就係我講行肉。水煙腸。下一題。兩隻是豬胃嘅乜嘅？妹。咩？豬胃嘅，做得食嘅。耳朵。不是部位，不是部位。係有太鳳，有西鳳，啊有3層，啊做得。花梅花。哈，你看空有。下一題。唔怕。好，四隻是，我係乜嘅人？客家人。好，兩隻是葱誒。客家是葱喲。沒，兩隻是係一種料，乜嘅料？一種料。就係做的法布。客家花布。客家男人。三隻是。下一題。對了。一種椒，啊唔過。雞醬。個嘅啊，無色嘅。跳須醬。唔係，茶一隻是。跳乜嘅醬？跳豆乳。沒有跳啊。有一個沒有跳。第三隻是係大嘅多邊。高。呵。跳就高。
嘿，没错。好，下一个。两杂师基本要做嘅料理，韩式、台式、泡菜，对，好。哈几题？三杂师什么啦？散散阿弥陀佛，好，第一杂师佛跳墙。不是，叫鸡叫蛋糕，叫鸡蛋糕。两个都得飞球。是。啊，第三杂师是一种菜。佛手瓜。哈几题？七杂师很强哎。蝙蝠学长以种苗栗嘅天王七杂师颜料，他加颜料。记得题。以来最高分。历史以来最高分。很厉害耶！哎，我们几乎是每一题都有中。温很会讲，婷婷很会猜，真的。你在那里干嘛？我也是。因为因不爱压力，对，马上不压力。OK，刘老师，你一定没有看过前几集。我算是温和派的。你要拭目以待吗？待会儿啊。还好，前面要笑成这样，我有改过了。对，好来攻守交换。哦。好，两下民主厨哈已经各就各位了。刚下剧中间动圣级哦，他刚刚场外说村长不要被吓到哦。哎，怎么都这样子？好像会有什么恐龙出现。喂，春元姐又搞狗啦，有玩过？冇搞过。冇搞过。驚用高音嘅地方，你為什麼離我那麼遠？還一直我知道有點你現在講話速度就太慢了，然後我們就要比速度，他們幾分？你記得嗎？9分哦。你們的目標是幾分？我們至少10分。100分。我盡量。10分。我盡量。等下，先讓我講一下好不好？好。村長。速度看起來沒有在。相比較穩。OK 嗎？好，來。佢正經行到咧，嘛，你下看下，閉嘴，搶開始。開始了。這是慢條的東西，好。幾個字？兩個字。免婚。花係咪？花唔好咪變嘛？果子哦。唔係，寫東西。地步要變料啊。嗯，然後呢？上面我寫的。麵包。哎，又講到兩個詞。對。什麼包？菜包。錯。他幾題？幾個字？啊，5個字。我真厲害哦。幹嘛解？豬牛。幹嘛解？冇哎。幹嘛經商？哈？幹嘛會經商？股票啦，會割什麼？哦，收割。割什麼？割韭菜。錯。韭菜聽咩樣子？哦。你買了同志？炒。韭菜炒嘛？我個好朋友啊。什麼炒韭菜對不對？韭菜炒什麼？韭菜炒。炒乜解？鴨炒。韓國有做乜解？豬血。錯。韭菜炒鴨血。好，你聽。錯。哎，百姓百乜解？幾個字啦？2個字。會問地批怎麼解先落地嘛？主持人問的問題很沒有深度。茶一起糖豆跟我水準。你對你家的不難懂，你就是很有自信。那我們來看一下小戴自信的光芒。正確嘅答案係。我真的是先道歉呢。哎，百姓百乜解？幾個字啦？2個字。百解啊？2個字。3聲。2個字。哎，錯。他幾題？幾個字？做個讀下哈，然後一曬。幾個字？2個字。好，然後呢？做個寫寫變唔係竹筍。我哋那係曬變乜解？竹竿。錯。下一題。哎，2個字。汪嘅佢啱嘅啲物作去，中汪。泡菜。唔係，泡菜冇乜解。泡菜。汪嘅。泡菜碗乜解啊？唔係牛嘅啊。哦，地椒。錯。幾個字？牛眼2個字。好。當上牛眼係水果。哈？當上牛眼係水果黃皮嘅，通常要泡有籽籽啊。有籽籽誒，牛奶、栗子。錯。下幾個字？春姐要加入遊戲哦。哦，榴蓮。當初誒。秋，哪買東西？錯。幾個字？幾個字？ 2個字。好。其實他先什麼解？哈？是照。是張麥嘛？不愛吃。哦，反胎。2個字。好。東三芒。怎麼講？東三芒。你講你東嘛？他剛念啊，東三芒我是乜解？東邊。東寧俊啊。
你这，还没加子，还没走，散漫，有，唔系，圈起来，差几天，哎，赵先生去买，刘家子，先买个我到买个什么？什么？乌嘛个。乌谁来嘛个？no 哎，静心呢？你冇要静心呢？好，再给我一点提示，继续。你好，继续。乌谁来？你细了给东西消哎。美式赛，黑咖啡，耶！恭喜！哇，好像差不多。等一下，春元姐你在哪儿？春元姐，黑的，我一直在讲黑豆豉啊，黑色的还有黑色。喝了有精神，黑色的。说明不是，他应该说喝了很有精神。认真，真的假的？如可思议。那两个早上几个字啊？不得不说，村长跟春元姐。真紧厉害，你哦，个村长还会搞游戏嘞。对，这个游戏经营创品种哎啦。哦，真的厉害，而且很多你们私人的夫妻小情绪的默契都在里面。我就只有吃早餐。厉害。全部应该惩戒。好，目前哦，这位民主嘴哦。略的赢得一题，因为我们温温跟慈婷也是非常厉害。不是这一组，他们两个都王对王啦，因为他们俩成绩都是破纪录。对，你们应该分别跟其他级数的来宾来参赛哦，就一路赢到底。好啦，所以目前係民主嘴得到1分。三號人呢，可以喺今日小戴師傅帶來乜嘅好料嘅，我嚟睇睇下分享咯。主廚素魯菜。今日師傅帶來一個泰菜呢，唔過我先留睇下講一下。喺規當中呢，除了認真看師傅做學轉以外，最主要係底下有隨堂測驗。藍隊要加油咯，紅隊想要後面輕鬆做，要特別要加油誒。好，小戴師傅今日帶來菜名係乜嘅？蘑菇燉雞肉。你了解樸實無華，都好用蘑菇呢。蘑菇好學啊，沒有在炫技哦。蘑菇燉雞肉，那你聽話就蘑菇咯。一定也有雞肉。對，都有。小改呀，可以哈。然後也該香料，羅勒葉香料。羅勒葉香料。剛從國外回來。胡椒粉，啊，酸條米，呀，蔥條，奶油，鮮奶油，呀，民族提好誒。它有酒嗎？米酒嗎？他會挑哦。拍酒。哦，拍酒哦。不要都節目當中塑造當中來等到鄰居，我身上根本都沒有在鄰居。事實上，他真的確實頗喜歡。好啦，來你啊，先來切洋蔥。啊，你給乜嘅粉呢？啊？亞語講啊。麵粉。哦。嘿。你聽我用蓋鼻樣哦。蓋鼻樣加奶珠唔會落。哦。超愛吃蘑菇的。蘑菇煮濃湯啊！幼稚園底度小朋友應該都好食蘑菇吧？蘑菇濃湯，蘑菇濃湯啊！對。可是新鮮的蘑菇冇咁便宜，1貴哦。蘑菇切片，對吧？切片，對，係。等下落去炒下去，蓋皮啦，不用下去，讓它有一點收汁，然後燜那個蔬菜的味道進去。哦。小戴師傅，因為呢蘑菇比較不會黑掉哈。嘿。以前的蘑菇，菇掉就菇類碰到水就比較容易受潮。而且懂蘑菇真的，我買到起也沒有那麼容易，又太滷嘅吧？懂不出船？因為你抖潮濕地不會都繼續爆起來，它的水汽走唔出去，它就會潮濕的。哦，就香氣咧。呀，特別有你係當你會煮三餐的嗎？冇，煮兩片，煮一餐啊。啊，你煮鵪鶉，鵪鶉。我們1年煮3餐都不知道有沒有。你說我嗎？有啦。哦，然後佢飆一下，飆香來，你下蓋皮。哇，凍配耶。那雞腿的部分呢，我們就把它切小塊。我現在要給把豆嗎？唔是。我現在滷嗎？等下下去，讓佢稍微煎一下，讓佢該雞油讓它煎出來。啊，你有點表度咧，蓋皮的部分。先落皮。
那个油煸出来。煸出来。问题批怎么改线落去嘛？因为这样油煸你这个太小看他的问题耶！我想说，因为小朋友很调皮呀。主持人问的问题很没有深度。茶一起糖豆跟我水准。我要见一下。所以法式的精髓是什么呀？就是比较简单、单纯的东西，自信、闪亮，很有自信啊！因为你对给下来不拿等于就是很有自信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小戴自信的光芒，有一种关公的感觉。有呢。哦，见一下，有点恰恰的，有冇？有哦。有哈，蘑菇还有。哎，蘑菇店都系黑不会上会表。菇类有水分，我要先让它把鸡油煸出来，然后让菇去吃那个鸡油的味道。奶油，可以。哦，小咪要黑胡椒粒，对不对？粒或粉都可以。来，香料下去。意大利香料。其实你一种粉冻火卖的，跟超市地位一半左右。要来随堂考了吗？哎呦，我们的客家美少女。客家谚语给马普阿伦的意思是什么嘅 ？A. 等奇迹出现 ，B. 徒劳无功 ，C. 一视同仁。好，先唔可以講答案哦，答案先不用深度吼，因為最主要係來講一個賣你做的，先來答題，好冇？好，利用主判一撒清杯划酒泉的。你呀，好了，婷婷请出列根。哎，大家都互相爆料。好，等下剪刀石头布再猜拳，提早出赢了也不算呢。好了，面对对方剪刀石头布。马上张呢，村长，你要答对。村长，你觉得呢？我可以给你意见，那你先讲一下。洞小糖多了。啊，唔过，起到实际是通烟啊。我没知道嘿，因为你没做的铺啊结论呢。哎，该马是从来要做村中用啊，他已经是种的股啊，一起通烟啊。那你铺应该是共用的吧？哎，最主要係個環境老本土，應該是 C 才對。基本上跟 B 做的一些散態啦，因為怎麼樣都孵得出來啊。所以我們要選 C 嗎？當然係 C 啊。我們要選 C 對不對？基講凍干哦。等下，我們確定要選 C 錯嗎 ？OK C 好。 C 呢，還給我曬恩愛那 C 的。 C 小愛心。問吃聽什麼？春夏類似就 A B 嘞。 冇了，先偷一個 B 嘞，你要知道。冇啦，那真的就會徒勞無功哦。冇啦，其實你講手要答案不一樣，對，真嘅嗎？常常都會嚇死人，所以 B 也有可能有機會。 A 挨 B 剪刀石頭布。A 哈，好，白欠隨上嘅選 A， 民主隨上嘅選 C， 正確嘅答案係 B。 真的是先道歉呢！徒勞無功，這真是徒勞無功了。中馬嘞，中馬嘞，也給一個阿伯呢，冇相同。那人也可以孵雞蛋啊。對啊，有的結論機器都可以孵了。諺語請不要用。我們問小戴都不一定知道。小戴沒有徒勞無功啊。來跳啊，拍球下雨嘞。直接給我跳過。好啦，起碼鋪入徒勞無功啦。用梅頭，佢條梅頭咧哈。有。安尼。先來有下雨。哎，怎麼解我用拍酒啊？ 對，他哪有用咖？去腥味。他沒有老拍酒啊。有啊。哎，你徒勞無功呢？咩花語到了？不該你酒。OK，因為法式啊。所以其他的酒。對啊。它會比較大啦。就會變台式。所以拍酒係因為佢本身它的甜還是因為甜度嗎？白酒因為它是白葡萄做的，它的香氣跟一般我們夠量啊什麼，大概全摸窮咗，比較高雅一點的味道。啊，高雅？你什麼意思？台灣人站出來哦！沒有意思，窮寧人會先站出來哦。美濃也會站出來嗎？沒有，比較浪漫的味道，巴黎浪漫。鹽巴。 我感覺鹽你的鹽有點多哈。啊，因為佢蓋有某些入口啦。中馬有卡片的不呢，這樣也可以吧？因為奶油就會有點多。那片內部麵粉，讓它稍微再稠一點。哦。哎，這個不用調水嗎？一點點就夠了吧？不用調水。它這樣不會結塊嗎？不會。
中餐勾芡，那西餐的部分就是用面粉，到给变很勾点哦。奶粉好像也有，是不是？很少会用到奶粉。奶粉会有味道哦。勾勾嘞哈，安尼是做这类。有哦。我觉得如果加一些像松露盐，哦，就会用含卡枸杞，用含卡贵。哎。哇。蘑菇炖鸡肉。阿娘就好食咯。台湾嘅米線同韓國咧冇共用，不過台灣咧炒起來係唔會炒哦。你的意思是說，這個是你自己做的泡菜？當然唔係啊，是怎麼戀愛的？愛可以掉，然後就掉到你啊！鈎子有勾到他後面。給你幾豆面的啦？你是6年，你是6年係啊？哦，幾天買的咧？好，先給你小戴師傅一個重賞。哇，太用的啦！對，懂意思哦，因為啊，全世界都會看人家都法國嘅一個奧運比賽，我們就品嘗法國式嘅料理。來，給你很嫩啊，鬼葉包覆着這個奶油的香氣。加上嘅黑胡椒粒，還有意大利香料、畫龍點睛，最主要嘅嫩香味啊！哦，當起啊！加咗奶粉賣哦。而食起來啊，同加米酒嘅料理冇共用，於是水果嘅香味，按冷油嘅米線咧，食起來真好食，係哦，幾好食，幾好食。啊，你就負責講過後吃。好啊，我屍體料後就想到我搞小朋友那個兒歌蘑菇濃湯的歌，合法哦，合法嘅，用菇控制市場嘅力度。哦，控制市場嘅力度。哦，那玉涵姐也要唱一首嗎？我會唱到。你來拼嘎一下兩頭菜。那個因為奶油鮮奶油跟那個奶油，然後它做起來的白醬，同樣給用哈，吃起來我們會比較順口。哦，對，這就是白醬的做法嘞。嘿，因為外面就是它有賣現成的哈鳳片，不過其實做起來唔會麻煩呢。唔係啦。睇起來做得來豆腐卡啲都吃做困難哦，其實呢當鳳片來做。好，你睇你先來先配下成績，鳳珠目前1分南區各加油咯！馬上來進行最杯麵一館嘅挑戰。家家出好菜，2嘴照定只聽嘅題目，第限定嘅時間，做出一出最上癮嘅好料理。無論係傳統嘅，也係創新嘅菜式，兩下日日拿出嚟嘅好本店，一家之主好料嘅愛掉上做咯。最杯麵一館家家出好菜，家條可以係做蛋糕哦。涵蓋我們前面玩的第一關，有講到這個泡菜。嘿哦，有些預告了，大家有繼續看嗎？啊，都帶起二來指定那個料理呢，邱師傅。泡菜炒豬肉，哇，應該最好學嘞，韓式的。可是，給蛋糕冇講會韓式的呀。哎呦，沒做那種沒有台式的泡菜啊。像黃金泡菜沒做得咯。錯冇，來看一下，鳳珠帶來嘅係就係台式泡菜咯。係草案步驟誒，草案步驟誒，動氣。哇，清奇，那也有吃做過，沒有吃做過誒。好啦，剛剛前輩你先細細養了1分呢。這杯麵一館哦，睇過一下，有信心嗎？有，加油哦！加油！好，稍後來看一下白強倆出哦，帶來嘅泡菜係哪一種嘅泡菜咧？韓國嘅韓式泡菜2味歐尼，係咯，係有去過韓國啊係？有去過，不過咧，我係知道台灣嘅米線。同韓國咧冇共用，不過台灣咧炒起來係唔會炒哦。你的意思是說，這個是你自己做的泡菜？當然唔係啊，但是有加入自己的一些變化啦。想法有啲特色。好，所以每一罐哦，你知道講，哎，那種嘛嘅殺手鐧掌握有可能養嘅村長呢？根本嘅咧，其實人哋要準備咧秘密武器，但係秘密武器咧各有名。
哎呦，木炸的，有一个纯茶。等一下就老聊了秘密，溜到做出来时间长的揭露，好吗？水妹一罐虽然先秀了一份，唔怕，等一下让转来，水妹一罐有信心吗？有，加油加油！加油！马上嚟倒身，3、2、1，唱開始。3分開始。一片係推式的，一片係韓國的。我們超，這個等於是台韓大戰。嘿呀，哇！其實台式泡菜本個球豆腐啊，哦，但是沒有吃過配炒豬肉的，因為通常都是。你有在節目當中有食過來賓來做嘅？崩亮嘅，但是佢叫佢炒落去嘅。因為泡菜炒豬肉，叫佢炒落去。哦，炒落去係嗎？熱的，我唔識食過。沒關係，今天給你吃到飽。好，選我們一票。村長可以嗎？走的。村長，我們去看一下村長。村長跟我下。村長，你平常有料理嗎？有可能去料理。有可能嘛啥？可能喺福音間料理。你看見村長夫人料理錯嘅電視。夫人，你本身係客家人嗎？係客家人。你係講西安呢？唔係冇講創下講啊。你係講乜種啊？我係新埔人，家鄉人。東圈啊。兩家邊。這是兩下子過來的。是怎麼戀愛的？怎麼釣？我不是釣魚啊。釣魚咖啡釣。誰去釣魚？你釣，我可以釣，他就釣到你哦。我想啊，不釣過去。鈎子有勾到。係咩？我落去。啊，幾像啦。係啦。啦。結婚幾多年的啦？結婚係啊，22年。22年。22年係啊。哦，2天500的咧。那台式泡菜平常你就有做嗎？有啊。有啊。啊，你啊，老我背嗰種崩球豆腐有買冇強壯嗎？強壯啊。但是我看你就並冇有呢。好好食的。它甜啦哈。好好食。冇有咩自家做呀？咩切賣。好誠實哦。我們村長實在懂用心，給你特別練了切蒜頭。嘿咯，需要這麼多嗎？對，其實不用了，就大概。你唔好講。其實不用就夠了。哎，講真點，安徽煮菜的師傅不用，我還要會煮菜嗎？對啊，直接調卡登最久了。從來肚臍是第一會出來。說真的，沒有。張結婚家沒有這個肚子吧？是他養出來的，對不對？因為幸福肥啦。你做嘢嘅時就要中嘅嗰個雞酒以外哈，係摸出嚟變球色，這個安部也是做。等一下，都係捏笑的。做捏的嘅時間應該係20幾年前。錯，還是最近的事。那從107公斤。他真的減掉32。你快減掉一個陳明珠呢？對。哦，村長沒關係啊，沒有切也沒關係。對，因為等下蒜頭太多，怕太嗆。係新埔也用另外用過安台路哦。超愛吃香菇的。再比大的呢？冇啦，也鮑魚菇。哦。那供應兩片嘛，感冒명色特別多。椴木香菇係嗎？對，有香菇，我們那邊有椴木香菇。你煮牛下少吼，點解？唔係這樣食。總得炒香球哦，冇得要。因為唔好是香台球啦。因為其他的豬蔥係控天。豬蔥加羅貢啦。對，但是師傅的提醒也是很重要。對。好，先不你兩沙攤下臉哦。哎，你先過一款。好。哇，歡，你提前擺款已做菜呢。哎呦，會有男朋友嗎？要結婚老公哦，按照就可以偏着呀。哎呦，唔怕啦，係嘛。張結婚，他的小孩就是幼稚園的學生。好幸福。那你老公係園長嗎？唔係，我老公哋買薯皮嘅。唔要係乜嘅部位？主要係梅花肉。你今年咪帶兩種泡菜哦，錯，因為人哋要吃兩種，就吃一種啊，想講啊，我老片嘅冇強用，嗰種人就揾韓國嘅泡菜，唔過你也係冇強用嘅哦，也係亞美做嘅三種泡菜，三種薑的泡菜，泡菜，這些是薑嘛，蒙薑、紅薑黃，對。哎，我們這一小碗哦。南薑、薑嘛，像是長應該紅薑黃。讚哦，4顆啦，4顆啦，我要試試看。啊，謝謝。這個做，因為人路卡買薑。而且這個是用台拍菜哎。冇錯，因為做韓式的嘛。唔過香港食做冇強用會，將我亞種。不過亞這是唔會差。然後是這個不會很辣很嗆，吃完之後辣在裡面。對，而且它會有一個後勁。很棒哎。哎，一個乜嘅杜先？
呀嘿，我家下讲嘅秘密武器，秘密武器就是暗油。油，错，而且你是左撇子。错，好啦，我们等下给我多重因为它切还有一段时间。对，因为这个肉其实不大，但它切的蛮久的。对啊，我们回来可能还在切。好。哎呦，你有没有强力哦？是不是快做好了？你会煮哎。是要用点两个种料啊。这个重的煮料给我要懂讲哦，讲猪牛哦。你看猪牛就先腐，那给粉它便宜粉吗？哦，你要用面唔是？哦，唔是。不会姜ผัก煮到老老哦。哎，师傅，你们要不要吃吃看我们这边的泡菜？看一下咁就冇強咗。对啊，就是你们喜欢的给种里头吧。一粒泡菜跟每年味道都明顯。明顯。冇嘢啦。韓國記得有準備嘅光啊，下醋掉，下噴，所以咬起來口感下好。下好哈。嗰陣我半可嚟炒啊，那好嘅。哦。因為這樣昌華哥會有畫面。可是我們太快。會去中餐呐。所以眼睛看對面喊都會做嘛嘅，對面喊都會切豬肉嘅。我們那邊是老師冇強咗啊，夾強下就好了呀。交給春園姐嗎？辣椒我不要放太多，放一點點就好。從走出春種啊，一人當選兩人服務。哇！一殺煮熟，2分鐘。泡菜抹下去啊，好好，超慢慢叫，還沒有攪拌均勻。我應該木米了，菇兒放冰了，哦又冰了。沒有，已經有放，這個只是擺好看的。對對對。你咪煮大盤啊！今天還炒肉雞呢。對啊，放在一起。我們在學校也常做這一道啊。哦，小朋友學安好哦。還有吃牛肉誒。那每樣哦冰，就每一隻嘞。每一隻每種冰啦，參詳下冇醬，跟每每種好吃的。哦，這個很開胃。對，因為田老師懂咱們。但是我剛剛想到，人家豬牛怎麼給某些落去水啊，燙水先落去滷一下抓醃。那是你的想法。哦。每大種全部安啦，也是差不多為熟的。還有哦，重盤的啊。來。我養的啦，我養的。哎，哪種盤？海盤那是走開的。都很大。海盤都有的。白色好了。你買誰？比較清爽。拍給可能好醬。好，那我們先過去救他們一下。1分了。兩片就問應該是不是誰？你怎麼還在剪這個啊？我跟你講，我本來冇會剪嘅，嘿講哦剪下來看好看，好啦，我講嘅不是溫溫，我們那邊已經煮好了。你不是前天才剛學？要剪太可能剪到爆炸呢。而且既然你會剪，你只挑每一對剪，愛用掌握換到營養。不是，那這樣的目的係味道嘛？該？卡醬，較撈，安尼看起來個撈。會嗎？我們的底啦，因為就我洗呀。但是通常人家木剪那個挑水的胸哈，剪那按到銀牙，那現在尾巴剪掉就冇勁呢。無根豆芽，正啊啦。雖然倆哈把劍出有優秀一份，但是他沒有帶一個尬份題。哦。老師一定有教小朋友講哈，對不對？有沒有可以教我們的諺語？例如說什麼雞啦、孵什麼鴨蛋之類的？沒有，難搞徒勞無功。唔准做下嘅人搞嘅啦。能幹千軍萬馬，難幹做廚房做下。哦。能幹係嘛解啊？能管千軍萬馬，難管廚房做下。廚房就是做下。也是專業分工啊，因為自己煮的不一定比較好吃啊。那是你的部分。從頭剪豆芽剪到尾，很少看到。重點是有要用到按豆挑牙毛。冇嘞。冇的呀，給一點面子啦，給點面子啦。來，現在辛苦一個還夠你們兩個真的有嚇到我呢。而且豆芽本身很漂亮，而且量不夠。能幹千軍萬馬，難管做廚房做下。哦。能幹係嘛解啊？能管千軍萬馬，難管廚房做下。廚房就是做下。你反而中文比較卡的。你緊張啊？他平常比較少講中文。沒啦，因為你就會講，呀，同人哋傾推跟人啊，怎麼衝？都會煮啦。唔會煮，大家吃泡麵、煮水、煮啊就好誒。哎呀。呀，你窮我憨啦。也是專業分工啊，因為自己煮的不一定比較好吃啊。那是你的部分。要黑爆料時間哦。哎，冇事，先來看一下。
你的这个肉刚才就是叫我要跑出来酱落去，先落去卤抓腌嘛，而且蒜太米美就尬落去哦，有那个香气就对了。其实这样蛋肠烤鸡真的很像韩式的，红盘烤肉有点像这样。啊，牛跟米是味道比较重一些。而且你为什么分2道？就是跑出来后背长会尬。因为姜牛毛酥。它后面咖喱该脆度还没走这，太老加太软。真的看得出来，鸡龙沙紧紧动用心。因为他们准备的料理，蛋肠又有欢贵的跑出来，还有应该还有狗的尬罐走哎，是妈妈走。而且尬跟ผั妈也算是韩国才会有的这种。很用心，只是我看着文文这样从头剪豆芽剪到尾，很少看过嘞。重点是油啊，用到按豆挑哪么？没嘞，他没了。对啊，没改，太假。给一点面子啦，给点面子啦。啊，现在辛苦一个还多没。但是今天快充，大家去个木瓜板就会一直跟他走哎。很厉害，真的很厉害。啊，无温度姜，那温姜就会更好吃。给酸条条有姜会挺好吃。对啊。好了，我们先倒数了哈。小哥。好。现场马上来倒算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，马上去来吃看下最不米怪嘅泡菜炒猪肉，那部卡卡沾掉喽。好，先本期卡 Q 一个正常。哇！用中国 Q 用，而且是截然不同的料理哦，有慢比哦。葱啊，台式的泡菜，然后韓式的泡菜，先來吃鳳翠好嗎？好，來。啊，豬肉啊，太挑哦。哇！要去那拿這條肉唔會老呢。放落來。酸酸甜甜，它有那個發酵過。不是混下豬肉，所以它嫩。哦，凍好食咧，就等於好食，等於好食。很開胃。都茶盤。因為兩口水可能本身係用玻璃水，就是單純用高麗菜來改良，用改做泡菜。所以其實我覺得蠻合理的，口感上。就像我哋出豆腐嘅泡菜用嘅。錯，呢啲泡菜做到斜斜，韓國加上嘅靈魂就係模樣，即係佢都韓國就都有什麼靈魂啊？你講靈魂就好。唔係靈魂啊，哈，那個轉甘嘅梅絲哦，哇！而且這個我哋要試探飲食的話，他們很接受度很高。對，不過你一下眾所期待韓國嘅泡菜炒豬肉，實實嚟試看。好，沒有揀你台式的哦。對啊。哇！你係咪要加埋嘅款啊？冇鬼嘅豬肉。白係嘛？嘿，滑溜咁樣。有加太白粉。韓國辣到嘟好。豬肉懂luôn。你們兩個真的有嚇到我呢。而且豆芽本身很漂亮。而且量也夠。是。富雄好學，看呢兩山愛用做出來，不太熟悉，但是做起來又太菜感呢。應該師傅做強。原來有練心呢。哦。兩種全部非常茶盤。嘿，對。牛尾摸盤哦，這個哇，兩組今日經驗動厲害，韓國嘅千百度哦，是要插熱粉甜，風吹係熱粉，攬住你一下摸粉，不過最美結局，運用俾你實實去看咯。太緊張了，因為頭前呢只有檢查熱粉甜，先要搶師傅風吹搶本不輸。是你這樣子，我們怎麼辦？用一個你慢粉，你下咧看下，攬住得到幾多粉？差熱粉唔怕，結果係5分加上嘅啊。可是因為料理只有差1分，我們聽師傅怎麼說後尾啦。玉涵師傅，我先講南區他做的是那個韓式料理，蔥葉豆芽菜，有把那個根拔掉，那個有米有出來，那個有加有檢查了，有勞動加分啊。雖然那個韓式泡菜是現成的，不過也有用心在其他的調味，好，那個韓式泡菜的脆度也有出來，紅推哈，那個我們要推廣在地的那個風味，純年雞哈，作為泡菜，怪好吃。綜合起來跟米西哈里脊肉，如果可以再稍微抓醃一下，
抹干干，哎，会更好吃。哎，红队这边哈，该泡菜味道很好，动菜，该捞该煨什么动吼，很少会吃到就是炒这个会加香菇的，这个香菇又很新鲜，香菇味道很重，所以加在一起，反而还蛮更加耳目一新的感觉。俩蓝腿俩片，我是觉得就是稍微一点点小建议。师傅，木足控啊。一点小建议，因为那个阿 U 冻用，如果尬地本都觉得有一点把泡菜味道抢了一点。干嘛？泡菜的清爽度那些会觉得会稍微差一点点。对，减量吗？还是外表？我觉得可能减量或者是。还是说泡菜本身然后 up 油就不是好用？因为其实。动物油它都会有它自己的味道，对，所以你吃起来就觉得好像很呛爽了。不过你就怎么解决另外一边 up 油呢？也就是啊，冇用卡 TPA 嘅 up 油，好像好啦，平常时嘛，個少食到。好啦，不過師傅嘅想法咪做嚟參詳一下啦。對，好啦，咁所以而家比賽成績呢已經出來嘅，馬上嚟你就來頒獎咯。講真嘅呢，有兩組呢都各個有自家嘅特色。風吹得到嘅係7分，藍吹得到嘅係5分。先來恭喜風吹提名得到3000元嘅加彩金。恭喜！藍吹2敗得到嘅禮物到經經非常嘅獎，叫按到意大利百合白雙鍋2件組。適合。你想食落一款，佢還有大金嘅。白金啊！娜娜呢？嘿咯。剛好送他結婚禮物啦！抽，恭喜！今日真係風吹哦，因為一擺呢，真係當歡喜。村中朋友你們當遊戲嘛，想講冇上過天使嘛，好第一擺來，老太家好好分享一下心得，先對村長老太家講一下好冇？好，主持節目方式咧，我就帶到農場，幫我村裏推廣我村鄉，呢個剪接話規則人，領袖嘅老人家的升級。當好誒，就是帶專業很強嘅阿公阿婆，叫我搞個猜字遊戲啊！會太刺激嗎？還好啊！先恭喜一下村長，謝謝。村長不然俾老太家分享一下你要參加心得。當歡喜來到咧，逢係有咧機會來學習，是嗎？可以啊！剛才是不是說贏了回去要煮那個蘑菇雞肉本太老師？係啦，沒問題。我倆是冇，因為俺何況係因為有主持人到線上，到倆片有火糕有圍煮，我們俺厲害呢。我今天真的是對你大開眼界。真是哦，我來眼碌下啦，煮不很識。但高雄有點遠哦。知道我都得來客家電視台嘅一家之主參加一個節目，其實佢歡喜，本來請到一個。各位主持人，唔講咧，盧卡不太水，就冇拍出來，就俺就有請婷婷同俺叫他來上節目安尼。你有想過婷婷被你這樣介紹過後，就是本來董會做給你摸了。對啊，婷婷喊你感情歸好，不說唔會用誒，你不要在那邊挑撥。不會，我覺得你們兩個的組合是絕配，因為問啊就是問來做，婷就是婷婷來做，婷婷來做。我剛才有講係救火的嘛，故說就老佢講係只會攪一攪而已，唔會煮菜。誒，你來呀，可能係控麩子跟薯趴。爆薯！他們的笑話我們笑一下。這個是戲曲的，你知道嗎？戲曲的口福子跟樹趴，棒板狗，爆薯。哎呦，好了，就是他們有他們的幽默。可是給他的懂有效果。對，我覺得這一集哦，你們是收視的亮點，絕對。謝謝，多謝。因為正經當歡喜哦，做得有唱到不講嘅來自強烈嘅，也係講你高雄嘅閩南嘅講什麼嘅。正經做料理呢，睇起來成次就好，而且最主要係講大家有學習，又做得非常交朋友啊。好，下禮拜呢帶陣好朋友繼續來參加。因為呢度一家之主哦，正經目的啊，咩係為到秀樣啦，係歌唱又學到又教到，反正所有好朋友強下都去參與哦。好，你覺得我係這輪都攞嚟講呢？你說團英有辦公呢？好啦，所以我睇下，希望大家，你下禮拜再見咯。講多一點。